单元，了解生活。第一课，爱的细节。一、听力。第一部分。第一到六题，请选出正确答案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一，你怎么这么累？昨天晚上太热了，没睡好吧？不是，半夜我被蚊子叮醒了，我怕我老婆再被吵醒，所以后半夜就在为她赶蚊子。男的昨晚为什么没睡好？二，还在加班吗？今晚回不回家吃饭？还得打印几份文件，估计半小时以后吧。女的现在在哪儿？三，听说你们昨天大学同学聚会了，又见到陈兰了？是啊，虽说离婚已经两年了，可是一见面心里还是有种说不出的感觉。男的跟陈兰是什么关系？四，今天菜怎么这么咸呢？你每天回家就吃，什么家务活也不干，还说菜咸。女的是什么语气？五，大夫，你为什么要检查我的肩膀和胳膊呢？手指麻木不一定就是手指的问题，有关的部位都要检查。女的哪个地方不舒服？六，高女士，请您简单的叙述一下以前的工作经历。好的，我之前在一家电台工作。他们最有可能在干什么？第二部分。第七到十四题，请选出正确答案。现在开始第七题。七，你今天下午几点开会？三点。三点？现在都已经三点半了呀。啊，我居然看错表了。男的怎么了？八，你觉得这两个哪个更好一些？都挺好的，各有特点。是啊，要是只有一个能得奖，就太可惜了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建议增加一个奖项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九，他们认识才两个月就结婚，是不是太快了？是否了解一个人并不在于时间长短。话不能这么说，
时间长，了解的可能性还是大一点儿。那又怎么样？就算真了解了，结了婚也可能会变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十。打扰一下，您能跟我换个座位吗？我们俩是一块儿的。行，你的座位在哪儿？五 A， 前面那个靠窗的。需要我帮您拿行李吗？没事儿，不用了。他们最有可能在哪儿？第十一到十二题是根据下面一段对话。小刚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带我回家见你父母？我觉得现在还不是时候，过一段再说吧。你想等到什么时候啊？我们交往也有大半年了。你别烦我了，你知道我最近很忙，哪有时间静下心来想我们的事儿？原来我们的事你根本还没想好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说？十一，说话的两个人是什么关系？十二，关于小刚，从对话中可以知道什么？第十三到十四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有人嫁了个公司经理，他说他选择这段婚姻原因很简单，不是因为对方生活条件好，而是因为那个男人喜欢阅读，喜欢音乐，并且乐在其中。我很少听到这样的结婚理由，但真的为好友喝彩。他的幸福很简单，有旋律感，就像美好的音乐。十三，有人选择这段婚姻的理由是什么？十四，对于有人的婚姻，说话人是什么态度？